听书世界名著系列，与你开启智慧之路，把你沉浸在你自己的乡音时光，把你迎接每个美好的清晨，倾听伟人的声音，学你提高你的汉语听说能力，陪伴每一个你自己的时光。恭请订阅听书世界名著系列。听书有声书世界名著系列第137，圣经旧约利未记第五篇，献赎罪祭的事例。下列是献赎罪祭的事例：如果有人被传唤到法庭上作证，而不肯把他所看见、所知道的说出来，他就有罪，必须承担罪责。如果有人无意中摸到礼仪上定位不洁净的东西，例如野兽、家畜、爬虫的尸体，他就不洁净了。他一发觉自己所做的，就算有罪。如果有人无意中摸到任何出自人体的污秽东西，无论那是什么，他就不洁净了。他一发觉自己所做的，就算有罪。如果有人无意中随便发誓，无论是好是坏，他一发觉他所做的，就算有罪。人有罪就必须认罪，他必须为赔偿所犯的罪，带一只母绵羊或母山羊献给上主做赎罪祭。祭司要为他的罪行赎罪礼。如果有人买不起一只羊，他必须为赔偿所犯的罪带两只斑鸠或鸽子到上主面前，一只做赎罪祭，另一只做烧化祭。他又把鸟带到祭司那里，祭司要先献赎罪祭。他把扭断鸟的脖子，但不可撕离它的头，然后把一些血洒在祭坛旁边，剩下的都倒在祭坛的座上，这是赎罪祭。接着他要依照条例献上另一只鸟做烧化祭，祭司要为这个人所犯的罪献上赎罪祭，他就蒙赦免。如果有人买不起两只斑鸠或鸽子，他可以为自己所犯的罪献上一公斤的细面粉做赎罪祭，但不可加上橄榄油或乳香，因为这是赎罪祭，不是素祭。他要把细面粉带到祭司那里，祭司要拿一把面粉作为全部献上的象征，放在祭坛上烧，做火祭献给上主，这是赎罪祭。祭司要为这个人所犯罪献上赎罪祭，他就蒙赦免。剩下的面粉按素祭的条例归给祭司。赎过祭的条例。上主向摩西颁布以下的条例：如果有人无意中没有把应该归给上主的圣物献上，他必须为赔偿所犯的罪带一只没有残缺的公绵羊来献给上主做赎过祭。羊的价值要按照圣所的标准决定，他必须偿还他没有付出的部分，另外加上20%。他要把这些交给祭司，祭司要为他献上公绵羊做赎过祭，替他赎罪，
他就蒙赦免。如果有人无意中犯了罪，违反上主的禁令，他就有罪，必须承担罪责。他必须带一只没有残缺的公绵羊到祭司那里做赎过祭。羊的价值要按照圣所的标准决定，祭司要为他行赎罪礼，他就蒙赦免。这是为了他冒犯上主所献上的赎过祭。立位记第六篇，上主向摩西颁布以下的条例：如果有人因不肯归还以色列同胞所付的定金或保证金，或偷取别人的东西，或剥削别人，或编造谎言说东西遗失了，并且发誓否认捡到他遗失的东西而得罪上主，他必须献祭物。如果他犯了上面所列的任何罪，他必须偿还他用不诚实的方法取得的东西，是偷取的，是剥削的，是定金，是捡到的东西，是为是得来的东西，都要全部归还原主，并且加上20%。为了赔偿所犯的罪，他必须带一只没有残缺的公绵羊到祭司那里做赎过祭，献给上主。羊的价值要按照圣所的标准决定，祭司要在上主面前为他行赎罪礼，所犯的一切过犯就蒙赦免。烧化祭的条例，上主命令摩西向亚伦和他的儿子们颁布烧化祭的条例。烧化祭要放在祭坛上，从晚上到早晨，整夜焚烧。祭司要穿上麻纱的长袍和裤子，把留在祭坛上烧烧化祭的灰收集倒在祭坛旁边，接着他要更换衣服，把灰带到营外礼仪上定为洁净的地方。祭坛上的火要不断地燃烧着，不可熄灭。每天早晨，祭司要在祭坛上加木柴，把烧化祭排列在上面，并烧出平安祭的脂肪。祭坛上的火要日夜不停地燃烧，不可熄灭。素祭的条例，以下是素祭的条例。亚伦系的祭司要在祭坛上向上主献上素祭，他要拿一把细面粉、橄榄油和乳香放在祭坛上烧，作为全部献给上主的象征。这祭的香味是上主所喜悦的。祭司要吃剩下的祭物，这些祭物要做成无酵的饼，在圣所，就是圣幕前的院子吃。上主已经把这部分用火焚烧的祭物赐给祭司，这跟赎罪祭和赎过祭一样，是至圣的。亚伦后代的男子都可以吃这用火焚烧的祭物，是他们世世代代应得的份。其他的人触摸到这火祭，都会受到神圣威力的伤害。上主向摩西颁布有关按立亚伦系祭司的条例，祭司被按立那一天，他要向上主献上1公斤细麦粉，跟每天献的素祭同量，早晚各献一半。面粉要调和着油，放在浅锅上烤，然后把它弄碎，献给上主做素祭。这祭的香味是上主喜悦的。亚伦系的祭司继承做大祭司的，每一代都要献这种祭，这种祭物要全部烧献给上主。祭司做的素祭必须全部烧化，人不可吃。赎罪祭的条例，上主吩咐摩西把赎罪祭的条例颁布给亚伦和他的子孙，要在祭坛北边，就是杀烧化祭祭牲的地方，杀赎罪祭的祭牲，这是至圣的祭物。主持
祭礼的祭祀要在神圣的场所，在上主圣墓的院子里吃着祭牲，其他的人或任何东西跟这祭牲接触都会受到神圣威力的伤害。有布料做的任何东西如果沾到祭牲的血，一定要在神圣的场所洗涤。煮这种祭肉的瓦锅必须要摔破，铜锅要擦净，用水冲洗。祭祀家属中的任何男子都可以吃这种祭肉，这是至圣的。但是祭牲的血若被带进上主的圣墓，为了要在圣所行赎罪的礼仪，这祭牲的肉就不准吃，必须烧化。立位记第七篇，书过记的条例。以下是书过记的条例，这是至圣的，要在祭坛北边，就是杀烧化祭祭牲的地方，杀书过记的祭牲，把血洒在祭坛四周，全部脂肪，整条肥尾巴，包括内脏的脂肪，两个腰子和腰子上的脂肪，肛最好的部分要放在祭坛上，祭司要在祭坛上向上主献全部脂肪，这是赎过祭。祭司家属中的任何男子都可以吃这种祭肉，但是必须在神圣的场所吃，因为这是至圣的。有一个条例同时适用于赎罪祭和赎过祭，祭肉要归主持赎罪礼的祭司，烧化祭祭牲的皮要归主持祭礼的祭司，素祭无论是用火炉烘的，用煎盘煎的，或用浅锅烤的，都要归主持祭礼的祭司。但是生的素祭，无论是调和着的油或是干的，都要归给亚伦系所有的祭司，他们要平均分配这些祭物。平安祭的条例，以下是有关向上主献平安祭的条例。若有人为感谢上主献平安祭，除了祭牲外，还要献上无酵的饼、细面粉调和着橄榄油做的厚饼、抹橄榄油的薄饼，以及细面粉调和着橄榄油的饼。除了这些以外，他还要献上一些有酵的饼，他要从这些饼当中各拿一份做特别的礼物献给上主，这礼物要给那把平安祭的血洒在祭坛边的祭司。祭肉要在献祭当天吃完，不可把任何部分留到
第二天早晨。如果所献是做还愿祭或自愿祭，祭肉就不必在献祭当天吃完，剩下的可以留到第二天才吃。如果到第三天还有剩下的肉，必须烧掉。如果在第三天还吃那祭肉，上帝就不接受他所献的祭，他所献的不算为祭，这祭物是不洁净的。无论谁吃这种祭肉，要自己承担后果。如果祭肉接触了礼仪上不洁净的东西，就不可吃，要烧掉。礼仪上定为洁净的人，无论谁都可以吃平安祭的祭肉，但是礼仪上不洁净的人吃了这肉，他必须从上帝的子民中开除。若有人在接触了礼仪上不洁净的东西后吃这种祭肉，无论所接触的人或兽或任何不洁之物，他必须从上帝的子民中开除。上主吩咐摩西把以下的条例颁布给以色列人：牛、绵羊和山羊的脂肪都不可吃，自然死去或被野兽咬死的动物的脂肪也不可吃，但是可以做别的用。任何人吃了烧献给上主的祭牲的脂肪，他必须从上帝的子民中开除。以色列人无论住在哪里，都不可吃鸟或兽的血，谁违反这规定，谁就必须从上帝的子民中开除。上主吩咐摩西把以下的条例颁布给以色列人：无论谁献上平安祭，他必须把一部分祭肉献给上主做礼物，他要亲手把这些礼物带来献给上主做祭物，他要带祭牲的脂肪和胸肉来做特别的礼物献给上主。祭司要把脂肪放在祭坛上烧，胸肉要给亚伦和他的子孙，右后腿要给那位负责献平安祭的脂肪和血的祭司做礼物。祭牲的胸肉和右后腿是上主从以色列人中拿出来赐给祭司们的一种特别礼物，以色列人必须把这部分归给祭司们，这是永不改变的规定。这部分祭肉是从亚伦和他的子孙被按立为祭司那天就指定给他们的。那一天，上主命令以色列人把这部分祭肉分给祭司们，以色列人必须永远遵守这条例。以上的记载就是有关烧化祭、素祭、赎罪祭、赎过祭、按立祭祀和平安祭的条例。上主在旷野，在西奈山把这些条例交给摩西。当天，他命令以色列人向上主献祭。世界名著系列，与你开启智慧之路，把你沉浸在你自己的乡音时光，把你迎接每个美好的清晨，倾听伟人的声音，学你提高你的汉语听说能力，陪伴每一个你自己的时光，
恭请订阅听书世界名著系列。